造剧本走这4个字在现实生活里很有生存功能，不论是开会提案、拜访客户，还是某些饭局场合，只要你顺着气氛说出大家爱听的话，气氛就融洽，前途似锦。但你也知道，有些剧本不是出于正直，而是出于操控，这时候你要怎么办？摩押王巴勒请先知巴兰来咒诅以色列人，第一次没成功，在民数记23章13到26节中，他不死心，立刻换个角度再试一次。他说，来，我带你到另一个地方，也许从那里你可以咒诅他们。但巴兰再一次只说神让他说的话，结果出来又是祝福。这让想买一句狠话的巴勒几乎抓狂。你既不能咒诅他们，也不要祝福啊！但巴兰只能回应，我不是告诉你，我只能说神说的吗？凯文是一家时尚品牌的设计总监，才华横溢，眼光独到。品牌创办人非常器重他。有一天，创办人脸色凝重地把他叫进会议室。我们新一季的主题要反潮流，破道德框架，设计主视觉要挑战宗教符号。凯文皱眉，你是说像是玩弄信仰的概念？创办人笑了笑，对，把十字架颠倒，圣像涂鸦，让人觉得我们够叛逆。时尚嘛，就要冲击社会感官。凯文没有立刻回答，他是一个悄悄信主2年的基督徒，虽然还没在职场公开信仰，但这次好像真的踩到他的底线。但你知道的，创办人是业界大咖，甚至有点神话级人物，许多设计师梦寐以求跟他合作。凯文如果拒绝，可能就此退出这个圈。他回到家，关上门，跪下祷告，头一次在职场议题上这么真实地求问神，如果我拒绝，是不是太自大了？还是你其实要我成为不顺服这个剧本的人？第二天，他带着提案上场，创办人一脸期待。凯文打开简报，众人屏气凝神，但出现在荧幕上的并不是颠覆宗教的设计草图，而是一组极简风格的设计主题，标题是本真，回归初心的力量。创办人脸色变了，这是什么？凯文语气平稳却坚定，我无法在信仰的底线上妥协，但我能给你一个同样震撼但从爱出发的设计。我们不需要挑衅才能引人注目，我相信真诚本身就够叛逆，因为这世界早忘了他。现场安静几秒，创办人猛然笑出来，你这家伙还真敢。他把简报笔一丢，我买了，就照你这案子走，我们来试一次逆反逆的风格，看能不能让这世界眼睛一亮。后来那一季设计成为该品牌史上最受好评的系列，甚至
还入选国际设计奖项。凯文知道这一切不是他的说服力，而是神翻转了场景，也翻转了人心。巴勒以为换个角度，换个地点，换个手法，就能让巴兰讲出他想听的话。但他忘了一件事，先知不是为人而说话，而是为神而发声。我们也常常面临改场景再来一次的情境，别人换种说法，换种角度诱导你，压你，甚至收买你，希望你讲出他要的版本。但神的仆人不是剧场演员，不是人偶代言人，而是神话语的出口。我们要记得，忠心说真话，可能一时不受欢迎，却会永远不被遗忘。愿我们都像巴兰，在每一次被拉进说场面话的时候，选择让神的话语比人情重要，让诚实比掌声可贵。因为真正的祝福不来自别人对你的掌声，而来自神对你的悦纳。